基隆沙湾历史文化园区周边古迹，包括教官眷舍、要塞司令官邸、要塞司令部及太平轮纪念碑等陆续修复开放，游客停车需求大增。基隆市政府因此争取前瞻经费规划，在祥丰街与丰仁街41巷新建停留立体停车场，目前已经完成都市计划审议，预计年底发包动工。目前要塞司令部停留停车场的一个目前办理的进度，我们已经完成都市设计审议的一个审查，还有水路保持的审查也都已经通过完成了。那目前在进行山坡地审查的第二次的一个审查，那我们预期在最近也可以完成。那我们也积极的在处理相关细部的一个设计图说，那假设完成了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来上网公告招标。工程的部分，我们希望在今年年底就可以完成发包跟动工哦。那预计的工期大概是900天左右，所以大概是2年多的一个时间。那假设一切顺利的话，在2年半以后大概就可以来完成。那整个停车场的部分是地下1层、地上4层的一个建筑物。那包括顶层也可以来提供停车，那总共规划的一个停车数量是281席的一个汽车位。不过因为停车场范围现有自来水加站，基隆市政府交通处方面将先协助自来水公司进行加站地下化工程。因为前面靠近正丰街的部分是自来水的一个加站，那自来水加站也是在停车场用地的范围内，所以我们也会协助自来水工程把加压站重新做一个改建，然后建立这个地下的一个储水槽，还有未来提供比较好的一个自来水的环境。基隆处也在地方举办说明会，对于施工期间对周遭环境、停车出入动线及建筑物安全影响等逐一说明沟通，并听取地方意见，希望这项立体停车场工程在地方支持配合下能顺利进行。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。